台北电影节影帝的柯震东拍摄影集《机身》，却传出因剧组使用的无人机疑似失灵，在他的面前爆炸，破片划破他的脸。经纪人证实此事，意外造成脸部严重破相，目前正在积极治疗中。有关他的戏份已全数停拍，以养伤为优先，尚未押复工日期。剧组也低调证实，柯震东有送医缝针。其实《机身》拍摄多灾多难，这部号称东方版《康斯坦丁：驱魔神探》，单集成本1000万起跳。3年前曾拍了1集便停拍，这次重启又遇到意外，制作过程十分艰辛。